迎来到我的小夏频道。这是我最近新下载的一个 Steam 一个游戏。然后我今天呢要来玩的这个游戏呢是2D 版的2D 版的吃鸡。等下哦，我刚开始，所以对于这个城市有点不太熟悉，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帮我多多包容哦。然后，如果喜欢这一款游戏的人呢，我希望大家下载去买这款游戏来跟我一起玩喽。虽然我知道我自己的技术不是很好啊。游戏即将开始。它的 SD 是上下左右，然后它的 M 呢是地图 ，V 是，然后 E 呢是捡取东西 ，Q 是补血。好了，来看看我耍蠢了。跑！虽然我很烂就是了，但是我很努力的会生存到最后。希望大家可以看我打这一款游戏到最后。这里在烤火炉。来看我跳舞 ，V。他讲到吗？就很蠢。那他的人数呢？只要跳到64，一局有64个人，除非有人打完才会自动退出。对，所以现在是64个人，游戏已经即将开始了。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吃鸡。那它的吃鸡有点不太一样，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地图。这个地图蛮大的，但是我今天想说看一下能跳多少地方。我想跳这里。我看这个 WSD， 这个 WASD 可以移动，就是可以移动你想要的地方，然后去捡取，然后E是捡取。哎呀！太可惜了，我竟然这么快的就死掉了。但没关系，我再玩一场给大家看看。我希望这次就不会那么快的就死掉了。我们一样也是等待所有人数进来之后，就开始来打了。对，刚刚跟大家讲，空白键可以翻滚，就是你可以边跑边翻滚，跑然后翻滚，有没有蛮酷的？所以就变成说你可以跑很快。你看，很快的就可以到这边，然后看到他们在跳舞，有点智障一点了，哈哈哈。现在才10几个在这游戏而已，因为我也才是新手啊，所以对于这一款游戏其实还没有说很熟悉。但是这款是2D 版的，吃鸡蛮好玩的。我的左键呢可以杀人，就是完了的看人家地方，不然逃避就死掉了。可以远一点，对，我要待这里。虽然我知道这附近蛮多的，但是我觉得我先暂时待这里，不然很容易就被杀死了。刚刚就是太没有去注意到。然后这边有1、2、3，这是你拿到的枪。然后这边是显示说你把谁杀死了，然后这是游戏开始的时间。外面有人。有点危险。
险哦！仔细看一下有没有敌人在这边。这一定要穿防护罩的。目前是还没看到敌人。其实香蕉就是等于是炸弹。对，可以捡。目前是都还没看到有人啊。这一定要捡，因为这是毒品。如果这里刚刚有人被杀死，有点危险。这里有人被杀死。不行啊，我要拿这一把枪。哇，这里刚刚有人死掉。我觉得可能该往内跑了。我觉得有点蠢，就控制的有点蠢啊。其实线圈开始慢慢的在缩了，所以我必须赶快跑。哇塞，这里有人刚刚死掉。其实我还不太会杀人，我记得我每一次死，现在只剩8个人了，有点危险，有点危险啊，恐怖恐怖。我看一下地图，现在范围剩多少？范围在这里。这里有一个人，好危险哦，好恐怖哦，有点怕怕的。想到那么多人已经死掉了，但剩7秒了。好像那上面这时间是线圈在缩的时间。太可惜了，我竟然就这么的被他杀死了。我们来看看他会不会被杀死。我们来看看这个人会不会被杀死。我觉得太大意了啊，太没有，就是去注意到。看起来这个蛮强的哦。这个有可能是老手说不定。太可惜了，这个人竟然被杀死了。有一个人躲在这里，现在剩2个人了。他现在躲在这里，看一下现在地图是变这样。哦，狂喝那个药水，狂喝药水，就没办法了。
来不及就好，我发现。真的太可惜了，我竟然就败在这里。好了今天的影片呢就到现在这里为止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请在下方点个喜欢。如果想要知道更多关于我的事情的话，请记得追踪我的 IG， 会在会在左上方，然后还有我的脸书 Fifi， 记得按赞加追踪。然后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大家的欣赏，拜拜。